阿霞75岁这年，终于搬进儿子志明在台中的家。说是终于，是因为这件事足足拖了3年。3年前老伴走了以后，他就一个人在彰化老家住。志明每次打电话回来，开头都是同一句：“妈，你就搬来跟我住了，房间都帮你准备好了。”准备好归准备好，每回他说要去，媳妇阿芬就有理由。一下说房间在整修，一下说社区在消毒，一下又说他朋友要来借住几天。这样推推拖拖，3年就过去了。这次是阿霞自己在菜市场摔了一跤，也不算摔跤，就是买菜的时候踩到一块烂菜叶，滑了一下，人没事，菜篮子摔出去，土豆滚了一地。旁边卖鱼的阿朱一看到，当天晚上就打电话给志明，用那种很大声的台语说：“志明哦，你老母今天在市场差点摔死了，你这个做儿子的到底要不要管啊？”电话挂掉不到2天，志明就开车回来载人了。阿霞心里其实知道，儿子不是不孝顺，是怕老婆。阿芬家里有钱，这间台中的房子头期款就是阿芬娘家出的。志明在老婆面前讲话就是比较小声，但是阿霞也想得很开，她这辈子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。年轻时在市场卖猪肉，一把剁刀拿20年，什么难缠的客人，什么流氓来收保护费，她都没在怕的。阿芬那点小心思，她只是不想计较，不是看不出来。搬进来的第1个晚上，阿霞睡在那间传说中准备了3年的孝亲房里，翻来覆去睡不着。不是因为认床，是因为那个声音，可，很轻很闷，像是从很远的地方传来的，但又不是从窗外，也不是从隔壁。阿霞侧耳仔细听，那声音闷闷的，沉沉的，感觉就像从墙壁里面传出来的。她坐起身，把耳朵贴在床头那面墙上，可，真的在墙里面。阿霞心头一紧，她这人什么都不怕，就怕这种说不清楚的事情。年轻时在市场听过太多鬼故事，什么地基主不高兴，什么房子盖在坟墓上，一个比一个恐怖。隔天早上吃早饭，阿霞试探性地问：“志明啊，恁这间房子有没有什么问题？”志明正在吃粥，筷子夹菜的动作停了一下。“什么问题？”“没有啊，我们住5、6年了，什么事都没有。”“我是说。”阿霞压低声音，“我昨晚好像听到墙壁里面有声音，有一种咳嗽声。”阿芬本来在厨房弄东西，一听到这句话，马上走出来。她手里拿着锅铲，脸上带着笑，但那个笑阿霞看得出来，不是很自然。“妈，你应该是不习惯了。”阿芬的声音很尖，讲话又快。“我们这个社区很安静的，隔壁住一对年轻夫妻，根本没有老人家，哪里来的咳嗽声？”“我不是说隔壁，是说墙壁里面。”“墙壁里面？那是水管了。”阿芬笑出来，转头看志明：“对不对？之前水电师傅不是说我们这栋的水管老旧，有时候会有声音。”“妈，你放心啦，住久了就习惯了。”志明低着头吃饭，没有接话。阿霞没有再说什么，他不年轻了，但他没有老糊涂。水管声跟咳嗽声，他分得出来。接下来1个礼拜，同样的声音每天晚上都出现，有时候是凌晨2、3点，有时候是傍晚5、6点，时间不一定，但每一次都很清楚。而且阿霞渐渐发现一个规律，那个咳嗽声很虚弱，咳个2、3下就会停，然后隔很久才会有下一次，感觉像是一个很虚弱的人，连咳嗽的力气都没有。第4天的晚上，阿霞趁儿子媳妇在客厅看电视，故意走到那面墙前面站着。她拿手指敲了敲墙壁，堵，实心的。但她没有死心。她年轻时在市场卖猪肉，除了剁肉，还有一个本事，
听声音判断骨头有没有剁断。空心跟实心，他听得出来。他换了位置，沿着那面墙一路敲过去。敲到靠近角落的时候，声音突然变了，笃笃扣。那个扣的声音是空心的。阿霞的手停在半空中，心跳得很快。妈，你在做什么？志明的声音突然从背后传来。阿霞吓了一跳，转头看到儿子站在房门口，表情有点奇怪，不是生气，也不是紧张，而是一种说不上来的表情，像是怕他发现什么。没有啦，我觉得这面墙壁的颜色不太一样，是不是有补过啊？阿霞装作没事，语气轻松。志明愣了一下，还没开口，阿芬又出现了。那时候装潢有敲掉一部分重做了，阿芬的笑容还是很灿烂，但这次阿霞注意到，她的眼睛一直盯着那面墙。妈，你早点休息了，不要想东想西的，年纪大了这样对身体不好。说完，他就把志明拉走了。那个晚上，阿霞躺在床上，眼睛睁得大大的，盯着天花板。她这辈子最讨厌被骗，不管是谁。隔天中午，志明接了一通电话，表情有点尴尬。挂掉以后，他跟阿霞说：“妈，后天我们社区办大拜拜，中午要吃平安宴，我跟阿芬都要去帮忙，可能要下午才回来。”没关系，你们去忙。阿霞点头，表情很平静。那你中午想吃什么？我帮你先准备。免啦，我自己随便弄弄就好。志明又叮嘱了几句，才出门上班。门一关上，阿霞立刻走进房间，站在那面墙前面。她的手摸着墙面上那个空心的位置，心里做了一个决定。后天等他们去吃平安宴，她就要把这面墙打开。她这辈子不信邪，就算里面真的是鬼，她也要亲眼看到才能甘心。但如果里面不是鬼呢？阿霞的手微微发抖，她不敢想。那天晚上，咳嗽声又来了。这一次，阿霞没有害怕，她把耳朵贴在墙面上，仔细听着那个虚弱的、断断续续的声音，心里忽然有一种奇怪的感觉。那个咳嗽声，她听过。很多很多年前，她听过一个人这样咳嗽。是谁？她想不起来。但那个声音像是从记忆很深很深的地方传来的，带着一股让她心底发冷的熟悉感。中元节那天早上，志明跟阿芬换好衣服，准备出门。阿芬还特地来敲他的门：“妈，我们大概2、3点就回来，你自己在家要小心哦。”“好，你们慢走。”阿霞站在窗户前面，看着他们的车子开出社区大门，然后慢慢消失在路口。她等了大约10分钟，确定他们不会突然折返，才走进储藏室，拿出一把铁堆。那把铁堆是志明以前修东西用的，有点生锈，但拿在手里还是沉甸甸的。阿霞站在那面墙前，深深吸了一口气，然后她举起铁堆，用尽全身力气往那个空心的地方狠狠砸下去。本章预计字数1000字。那一锤下去，墙面裂开一条缝。阿霞的手被震得发麻，但她没有停。第2锤，第3锤，她像年轻时在市场剁猪骨一样，一下一下，稳稳地砸在同一个地方。水泥块开始剥落，红砖露了出来，然后一股味道从裂缝里飘出来。那味道很复杂，有潮湿的霉味，有药味，还有一种让阿霞心底发冷的，像医院病房里那种久病老人身上的气息。阿霞的心跳得很快，快到她觉得自己会昏过去。但她咬着牙继续砸。终于，墙面破开一个洞。那个洞不大，大概只有脸盆那么宽，但足够阿霞把脸凑过去看清楚里面。她看到了，墙的夹层里大概只有一个人可以躺着的宽度。地上铺着薄薄的棉被，棉被上躺着一个人，一个老人。
一个比阿霞还要老、还要瘦的老人。那个老人蜷缩在棉被上，身上盖着一条旧毯子，花白的头发乱成一团。他的脸瘦得只剩下骨头，眼睛紧紧闭着，嘴唇干裂地渗出血丝。阿霞整个人僵住了，她张开嘴想叫出声音，但喉咙像是被什么东西堵住了一样，一点声音都发不出来。那个老人动了一下，他慢慢睁开眼睛，浑浊的眼珠转向阿霞的方向。那双眼睛里没有惊吓，没有恐惧，只有一种深深的，像是认命一样的茫然。然后老人咳嗽了，就是那个声音，就是阿霞每天晚上听到的虚弱的、断断续续的咳嗽声。阿霞的铁堆从手里掉了下去，砸在地上，发出沉闷的声响。他想起来了，很多很多年前，志明还在读高中的时候，有一个很要好的同学叫阿国。阿国经常来他们家吃饭，阿霞很疼他，因为那孩子没有爸爸，只有一个妈妈，在工厂做工把他养大。那个妈妈就是这样咳嗽的，她有气喘病，身体一直不好，但每次见到阿霞，总是笑得很开心，拉着阿霞的手说：“多谢你照顾阮阿国，你真是好心人。”后来阿国出车祸走了，阿霞去参加葬礼的时候，看到那个妈妈哭得差点昏过去。她抱着阿霞，一直说：“我什么都没有了，什么都没有了。”那是20几年前的事了。阿霞的手开始发抖，抖得很厉害。她的声音沙哑的连自己都认不出来。你是阿国的妈妈？那个老人听到阿国2个字，浑浊的眼睛突然亮了一下，然后眼泪从那深陷的眼眶里流了出来。他张开嘴想说些什么，但只发出嘶哑的气音，像是太久没有喝水，又像是太久没有说过话。阿霞的眼泪也掉下来了。她这辈子没有见过比这更残忍的事。她的儿子，她亲生的儿子，把一个失去孩子的老妈妈塞在墙壁的夹层里面，让她就这样躺在黑暗里，没有人说话，没有人照顾，只有定时从外面塞进来的食物和水，像在养一只见不得人的老鼠。阿霞想起这间房子，当初志明说这是他用很便宜的价钱跟朋友买的，那时候他还替他高兴，说儿子有本事，可以买到这么好的房子。现在他知道了，这不是买来的，这是骗来的，是从一个没有力气反抗的老太太手里夺来的。阿霞跪在地上，隔着那个小小的洞，伸出手去握住老人前瘦的手。那只手很冷，冷得像冬天里的石头。对不起，阿霞的声音在发抖，对不起。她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要道歉，做错事的不是她，但她就是觉得对不起，觉得自己对不起这个躺在地上被整个世界遗忘的老人。老人的手也慢慢收紧，虚弱地回握着她，那双浑浊的眼睛看着阿霞，眼角不停渗出眼泪。阿霞跪在那里，握着老人的手，看着那面被她砸开的墙。她这一辈子什么苦都吃过，丈夫早走，她一个人把志明拉拔长大，在市场剁猪肉剁到手都变形了。她以为自己已经看过人生最难的那一面，但现在她才知道，最难的不是吃苦，最难的是看着自己的儿子变成一个魔鬼。而他自己还曾经那么骄傲地跟邻居说：“阮志明真孝顺，买这么大间的房子接我来住。”阿霞闭上眼睛，眼泪一直流。墙里面老人的咳嗽声又响起来了。这次阿霞没有害怕，她只是紧紧握着那只手，用自己也不确定的声音说了一句：“免惊，我在这里。”客厅的时钟滴答滴答走着，距离志明和阿芬回来还有3个小时。本章预计字数2000字。阿霞跪在那个洞口前，握着秀英姨的手，不知道过了多久。她的膝盖很痛，75岁了，骨头不好，跪久了就痛。但阿霞没有站起来，
他脑袋里乱成一团，像市场收摊后的烂菜叶，搅在一起，分不出什么是什么。他想起志明小时候，那时候他们母子俩住在市场后面租来的房子里，下大雨的时候屋顶会漏水，阿霞拿脸盆接水，志明就在旁边帮忙，小小的手拿着抹布擦地板，嘴巴还说：“妈妈，以后我赚大钱，买大房子，不让你再住这种会漏水的错。”他想起阿国，那个瘦瘦的，笑起来眼睛会眯成一条线的年轻人。他常常来市场找志明，经过阿霞的猪肉摊，一定会停下来叫一声阿姨，有时候还帮他搬东西。阿国没有爸爸，妈妈在工厂做女工，把他养大。后来阿国生病了，肝癌，发现的时候已经末期。志明那阵子每天都跑医院，阿霞问他要不要帮忙，他说不用，他自己可以。那时候阿霞还觉得安慰，觉得儿子长大了，懂得照顾朋友。现在他才知道，志明那时候去医院不是为了朋友，是为了这间房子。秀英姨啊，阿霞的声音像砂纸磨在铁板上，你跟阮讲，你在这个墙里面多久了？老人的嘴唇颤抖着，他想说话，但说不出来。太久了，太久没有人跟他说话，他的舌头好像忘记怎么发出声音了，他只能发出气音，像漏风的风箱。阿霞把头凑得更近。今年，老人用力挤出这2个字。几年？阿霞倒吸一口凉气。他原本以为最多是1个月、2个月，是志明一时糊涂做的蠢事。但老人说几年，阿霞的手抖得更厉害了。几年是多久？3年？5年？老人闭上眼睛，眼泪从眼角流到耳朵里。他伸出另一只手，颤抖着，慢慢张开5根手指。5年。阿霞觉得自己的心脏好像被人用手捏住了。这个失去孩子的老妈妈，在这个墙壁的夹层里，在黑暗里，在只有定时塞进来的食物和水里，活了5年。她想起自己这5年在做什么。她在乡下过自己的日子，跟老姐妹们去公园跳舞、摆摆、看电视、聊天。逢年过节，志明会回来看她，带很多礼物，说很多好听话。邻居都羡慕他，说他有孝顺的儿子。而他有孝顺的儿子，就是用这种方式在孝顺他。用一间骗来的房子，用一个被塞在墙里5年的老人。阿霞突然放开老人的手，扶着墙壁，慢慢站起来。他的脚麻了，站不稳，晃了一下。但他没有跌倒。阿霞走到客厅，拿起电话。他的手在发抖，按错了好几次号码。电话响了很久，终于有人接起来。喂，阿好姨，是我，阿霞。阿霞的声音在发抖。你儿子不是在做理肠吗？你叫他来一趟好不好？阿霞，你怎么了？声音听起来怪怪的。我阿霞深吸一口气，我家里有一个需要帮忙的人，很紧急。挂掉电话之后，阿霞又走回那个房间。她没有再往墙里面看，她只是坐在床边，看着那面被她砸开的墙，看着那尊摔在地上的铁锤，看着散落一地的砖块和水泥屑。她想起自己第1天来的时候，媳妇阿芬笑着带她去她的房间。妈，这间房间最大间，采光最好，让你住。那时候阿霞还觉得高兴，觉得媳妇对她真好。现在她才知道，阿芬让她住这间不是因为孝顺，是因为这间房间离墙里面那个人最近，这样他们偷偷喂那个人的时候才不会被发现。阿霞以为自己这辈子看过很多人心，但现在她才知道，有些人的心比猪肉摊上的油还腻，比菜刀还利。李长来的时候，阿霞坐在客厅里等他。他把事情的经过从头到尾讲了一遍。李长听完，脸色比纸还白。他走进那个房间，往墙里面看。
然后他走出来，一边骂三字经，一边报警。警察来的时候，志明和阿芬也回来了。他们吃饱喝足，有说有笑地走进门，然后看到满屋子的警察，看到坐在沙发上眼神陌生的阿霞，志明的脸一下子就变了。妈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阿霞看着他，这个他怀胎10月生下来，一个人拉拔长大，为他吃了不知道多少苦的儿子，现在站在他面前的是一个陌生人。你自己说。阿霞的声音很平静，平静的让自己都害怕，还是让警察来说？志明的脸从白变青，从青变红。阿芬站在他后面，也笑不出来了。他的眼睛快速地转着，像是在盘算什么。妈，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志明往前走一步，那个人秀英姨她自己说要住在墙里的，她说不想麻烦我们。阿霞站起来，他走到志明面前，看着他的眼睛，然后他甩了他一巴掌，很用力的一巴掌，像他在市场剁猪肉那样用力。你阿母，我是老了，不是笨了。志明被打得脸歪到一边，没有说话。阿芬突然开口了：我们有照顾他啊，我们每天给他饭吃，给他水喝。他的声音很高很快，像连珠炮一样，是他自己说不想出来的。我们没有对不起他。外面的安养院那么贵，我们也是没办法才。闭嘴！阿霞转头看着阿芬，她的眼神很冷。你也是做妈妈的人，阿霞一字一句地说，如果有一天你的小宝把你塞在墙壁里面，给你饭吃，给你水喝，你要不要？阿芬的脸一下子白了，嘴巴张开又合起来，像离水的鱼。秀英姨被救护人员从墙里面抬出来的时候，阿霞站在旁边看着。老人瘦得像一把柴火，皮肤贴在骨头上，几乎看不到肉。他的眼睛一直看着阿霞。阿霞走过去，握住他的手。面睛，没事了，以后都没事了。老人哭了，没有声音的哭，只是眼泪一直流，一直流。警察把志明和阿芬带走了。志明被带走的时候，回头看了阿霞一眼，他的眼神里有很多东西，有害怕，有羞愧，有不甘心，还有一点点像是恨。阿霞没有说话，她只是站在原地，看着警车开走。那之后的事情，阿霞不太想讲，但她记得李长太太握着她的手说：阿霞，你做了一件很勇敢的代志。阿霞摇摇头，我不勇敢。她说，我只是想起我以前在市场看到那些卖不出去的猪肉，放太久了，臭了，就不能再骗自己说还可以吃了。秀英姨被送到医院之后，社会局帮忙安排住进安养院。阿霞每个礼拜都会去看她。老人慢慢可以说话了，虽然很慢，虽然每次只能讲1、2个字。他第一次开口叫阿霞的名字，是在住进安养院的第3个礼拜。那天，阿霞带着自己煮的粥去看他。老人吃了几口，突然抬起头，看着阿霞，说：阿霞多谢。阿霞转过头去，眼泪掉下来。她没有让老人看到。不免谢，阿霞说，声音很正常，这是阮应该做的。法院判下来了，志明和阿芬被判刑入狱。阿霞没有去听判，她只是在家里收拾东西，准备搬回乡下。那间房子，法院还给了秀英姨。阿霞在搬走之前，最后一次走进那个房间，墙已经修好了，不再是关人的墙，就只是一面普通的墙。她站在墙前面，站了很久，然后她伸出手摸了摸墙面，冰冰冷冷的，跟其他的墙没有两样。但阿霞知道，这面墙后面曾经装着一个人5年的恐惧、绝望和孤单，也装着他儿子5年的谎言、贪婪和冷酷。阿霞收回手，拿起地上的行李袋，转身走出房间。客厅的电视还在播，播的是民视8点档。
里面有人在大哭大叫，有人在下跪道歉。阿霞拿起遥控器，关掉电视，屋子里一下子安静下来。阿霞走到门口，换上布鞋，她往门外走，没有回头。乡下的老厝还是老样子，屋顶还是有点漏水，下雨天的时候要用脸盆接水。公园里的老姐妹们看到她回来，都围过来问东问西。阿霞只是笑笑，说成是住不习惯，还是回来卡快活。她没有多说什么，有些事说了也没人懂，有些痛说了也不会好。她还是每天早上去公园散步，下午跟老姐妹们聊天，晚上自己一个人吃饭，开着电视，但没有认真看。有时候她会想起那个下午，想起她拿着铁锤砸墙的声音，想起墙后面那双浑浊的眼睛，想起秀英姨说的那2个字“几年”。然后阿霞会放下碗筷，看着自己的手，这双手剁了一辈子的猪肉，拉拔大一个儿子。她以为这双手很强，但这双手也曾经差一点就要装作什么都不知道，继续住在那间漂亮的房子里，继续当邻居眼中那个被儿子孝顺的好命阿嬷。最后，这双手选择了拿起电话，选择了打给李长。阿霞把最后一口饭吃完，洗好碗筷，她走到门口，看着外面的天色，天快要暗了，晚霞很漂亮。阿霞想，明天应该会是好天气。她关上门，锁好门锁，一个人在老厝里。这次没有听到咳嗽声，什么声音都没有，只有客厅那只老时钟滴答滴答，一秒一秒地走。阿霞坐在沙发上，闭上眼睛。她想，她这一世人做过很多选择，有些选对了，有些选错了，但至少这一次，她选了对得起自己的那条路。这样就好了，这样就好了。